手机对面的你，愿意跟我去花里走一走吗？湖蓝、紫色、白颜色，湖蓝、太晶蓝，一支大笔，平刷、渐变、衔接，很简单。我们中间撕下直角带，白颜色左边、右边两条线逐渐填满，画出雪山，特别的简单。暗的地方我们加一点点的太晶蓝色，逐渐衔接。下面黑颜色画出一些小的树丛，用到浅绿色提亮。天上的云彩也是白色，让我们画上细小的树枝，黑颜色，一只小的明尖轻轻的点一下，小的叶子，一定学会了吧？你愿意跟我走吗？